表面骑士凯武，好了好了，不要再拿了。哎，跟你一样高，我长高了，我要长这样子。那你塞车了。啊，怎么缠着？来，鼻子我擦一下。哦，他很害怕。好，好了，人家在排队了，一快爬上去了。没有要比赛，爸爸。我有放整齐，我要三个耶，我赢了。